我都觉得我没什么爱好。咱们怎么这么像呢？打牌算不算？阿公曾经在那个什么店里买了一个那个水枪，因为他小时候玩不了，所以他就拿那水枪到处喷。爱好书法，写爱好书法，对不对？爱好作诗，爱好画画，都很正面，是吧？对。我爱好包剧，可以吗？可以啊。然后我给他10块钱，我再给他1块钱，他只要找我5块钱，他懵了。同学借，早期我们是手抄本。我妈永远就一句话，你就3分钟热度。吵架很重要吵架的爱好，我说大家起来好。让你写兴趣爱好，你会填的。广泛。有，是真的这么不要想过。说出来，他还别说出来。就是刚刚那个20块钱一首歌那个。好吧。我的梦想是我一首歌都不要唱，你们就往里面扔钱。那是卖色价。不许讲这样的荤段。下来这个颜色都画。好嘞，开始了。分酒喝，喝完我要布置任务。有任务，这颜色哇，这颜色真。很好啊，太好了，就像小时候喝汽水，淡淡的果汁，结果你就醉了。对，结果不小心你就醉了。没有，这一杯是比之前那杯要淡。要淡吗？对，因为它没有名字。起个名字。对，我们一给取名字，它就属于我们了。要红男绿女。这个有点昏昏哦，这个有点昏啊。因为太香了，你们看那个是，对红男，rosemary，绿女。阿公阿婆亲手种的 rosemary。对呀，多好。我觉得叫春暖花开。好熟啊，就很好。真的，就很荤。我觉得你如果这个名字放在酒吧里面，是会引别人来点的。人家点的，对。对呀，对吧？我们就是本来酒吧里就是方便营然后业。如果再突出点，叫红烧肉。你是来杂产的，这样就能够解释这个迷迭香的是那个。迷迭香是一个配牛排是吧？这个够荤的了。等一下还有阿婆的餐后小甜点。阿婆这个餐后小甜点，你是不是要给它取一个名字？突然想到一个词儿啊，你说，秘密妈妈。秘密妈妈。秘密妈妈，这个有没有让人点的冲动？这个更有点的冲动，到底是什么？秘密妈妈，不是，然后就是像那些什么叫什么密集恐惧症患者就完蛋了，马上不点了。就是又有秘密妈妈，又有红蓝绿女哈，然后我们今天从吃开始，从喝开始。那吃喝这件事情就是很多人的爱好。新爱好吗？对啊，我最近就是增加了一个恶趣哈，我喜欢喝酒啊什么的，就大家都知道的。但是呢，我就一直觉得自己没有认真喝，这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感觉，就是说自己在旅行的过程当中，突然之间会有静下来的那个时候，就会开始就是突然之间觉得自己应该做一些跟以前不太一样的事情。然后我就罗列了几样。我就是说我要认真学调酒。这当然也肯定是受花花的影响，还有花花的师傅的影响。这样我爱喝，那就是经常喝那种倒出来就喝的嘛，对吧？但是我有时候就会想要喝一些特别的东西的时候，那因为有花花嘛，然后就仰赖它，就是调一个啥，在依赖。这个依赖是会让我不用动脑子去想这个东西怎么出现的，怎么由来的。那我在外面旅行的时候，就肯定免不了会就是点点喝的之类的。那我就会觉得说，哎，这个比起
花花他们调的差远了，那么贵，凭我的聪明才智，对不对？不可能学不会。就我人在外面，就路上的时候，我就开始网上下单，买那个摇酒壶啊什么，就我在路上下的单，我回来就收到了。这么快？对，这个兴趣爱好好，为什么？我们能喝到，对吧？有的兴趣爱好跟我没关系，对，对吧？而且其实我是觉得它上到另外一个，就是你原先是品酒的乐趣，现在你就能感受到调酒的乐趣。它其实调酒是有乐趣的。那你调酒有乐趣以后，你品酒就味道就更不一样了嘛，对吧？你原来只是被动的。花花真的是高看我了，我这没有什么品酒的乐趣，我就是喝的乐趣。对，就是享受喝的那个给带来那个微醺的感觉，就是在享受那个感觉。但是你不能说你有些酒自己创造出来，你是会有。那是后来的事情，对吧？就是开始整了嘛，然后整的时候就会发现说，哎，要不要这样，要不要那样哈？当我开始我的新的恶趣味开始了之后，我就会觉得这段时间过得特别的充实。就突然之间特别的充实，是，你就心有所属，对，啊，心有所属，然后你就不会去 care， 哎呀，你今天有没有对我笑啊？你今天刚才瞥我一眼什么意思啊？对吧？我前2天听了一个老人家说了一个话，这个他是用上海话说的，不想您，听得懂了哈？听得懂吗？我们直白的翻译，不祥就是玩的意思，然后您就是人嘛，就是这个人特别会玩，但是不祥您在老一辈的上海话，就是我们现在的上海话，就我们几乎不说这个词，老一辈人的上海话里面，不祥您这个词是贬义词，不务正业的，没错，不务正业，什么都玩，吊儿郎当，哎，有点这个意思，吃喝玩乐，对的，对的。老人家说到这个词的时候，因为他在说他自己，就是说他自己业余爱好很多。那当然，你爸爸妈妈啊，到了70、80岁，还有各种业余爱好。其实对于现在我们年轻人来说，是个，就是就是巴不得老头老太太。就是天天在玩各种各样东西，你业余爱好越丰富多彩越好。那但是在老一辈人来看，你的兴趣爱好过剩，或者你有一些特别的兴趣爱好，其实是一件不太光彩的事情。我觉得这是过去的观念，现在都变了。现在哪个老人家不在外面把响铃啊？把响铃，个个都是把响铃，因为为什么？跳操也好，跳舞也好，健身也好，瑜伽也好，你都是把响铃的。现在你无所谓正业，因为你很快，可能你这职业因为什么 AI 或者什么，你可能就被变革掉了，你可能就没正业，所以现在都提倡说你要做斜杠青年，什么都会，什么都会，然后有一天你这个没了，我可以去做那个，就说你不能过去，比如说我读完书我就研究，比如我是研究这个计算机的，我就永远只做这个，我什么都不懂。然后好，万一这个行业衰退了，不行了，你没有任何技能，就像过去一些国家运动员，你知道他们挺辛苦的。他当时从小就读书的年代，最好吸收知识的年代，还在那个练。对。练完以后，好退役了，那能够成功的也是宝塔尖的人，那大部分人是不成功的。还有一身伤病。一身伤病，然后回来，因为我就见过他们有的被分配到机关里面。没有找到好的单位的话，他就不知道做什么，要重新去学技能，对吧？所以能玩出水平来，将来可能就是因为玩，我们当时就很多时候是你玩你就做 vlog 了，对，就是玩嘛。你就是魔方玩溜了，你就参加世界大赛。游戏不也有？对，电竞吗？对，有的电竞，有的人赚的可多钱了。对。还有现在老年人为什么我说特别你鼓励老年人要做把响铃？为什么你如果是坐在家里忧郁了，你的家人更忧愁。他鼓励你出去玩，去交朋友。那不就把响铃？开心就行了。忧郁还没关系的，等一下。就是
把你的事当自己的事，一天到你家整理整理东西，你可能也整天让你觉得他不外婆的人用整理，他就来管管。对管管。他就觉得自己有这个责任和义务来对呀管理一下，对吧？协调一下，你也其实受不了。其实不是说这个是谁的特有的专利，就比如说，如果我一天没有事儿，你比如说老说，哎呀，你歇会儿吧，哎呀，让自己什么都不用干多好。当你做2天，像坐不住的人，做2天你发毛了，你不要做什么了，你就开始坐也不是，站也不是的时候，你总要找点事儿管管嘛。去健身，健身也是兴趣爱好。也算兴趣。其实我自己的感受，兴趣能够完整的保留下来不容易，因为有很多人原先他是因为兴趣关系，然后从事这一行，其实到后面他这个兴趣就不再是兴趣了，因为从事这行之后，他已经慢慢变得不是兴趣了。这有很多这样的。就是你把兴趣当职业之后，对，这个会变成他就是方向就不对了，因为我实际上我以前 IT 我就是因为喜欢，我喜欢电脑。高中时候要分班嘛，分理科文科，对，分理科之后还要分化学还是物理，就是我是想搞物理这块的，然后我爸其实很不开心，因为我爸是高分子技术搞化学这块，他其实很希望我是子承父业这种。然后但我不喜欢，我完全不喜欢化学这一块，我就喜欢电脑。后来阴差阳错我就没做这行，但我做了像比如说我现在做装修什么，我后来有时候疫情期间就相对生意少嘛，我无聊的时候我就自己去因为我懂编程，我自己去做了一套报价系统，就是给自己提升效率，自己什么。这个时候我做的时候是很开心的，因为我自己又觉得好像，哎，我又重新把我的兴趣拾回来去做，那是一种很快乐的状态，它不是一种让我觉得就是纯打发时间的这种，或者纯为了工作需求而做的事情，那就很有意思了。同时给你带来成就感嘛，那肯定的。对。那如果说一个兴趣爱好变成你赚钱的一种动力，或者就必须去赚钱的时候，会慢慢就是因为我它不那么单纯了。对，我以前的一些老同学什么，他还继续在从事这行的，就跟我聊天，其实什么都能聊，他不要再聊计算机的东西。我其实想跟他聊聊最近有什么新的，对。我不想再提了。他说下班了不要提工作的事好吧？然后我就在想，我不再提工作，因为这不是我的工作。如果要赚钱，它不是说纯粹兴趣，你可以由你性子来的。对，就是我们说，比如说我简单说，我们搞设计，对吧？如果我真的是很喜欢设计的人，其实他是很有自己的自主的意愿，我要把这个东西做到一个什么状况。但是当他今天作为一个工作，那甲方爸爸提出各种要求，你没有办法的。对，你再觉得甲方爸爸好奇怪，就这个东西怎么会把我这个东西变成一个完完全全面目全非了？但你没办法，因为你硬做你那个，人家就不收货。对，他实际所以然后乐趣就慢慢就消磨掉了。所以我经常跟老乔开玩笑，我说你呀，他在那弹不是弹吉他吗？什么时候的事？我说你呀，平时这个算兴趣爱好，但是如果呢，他的内心就老想去大桥底下去赚钱的话，有这么想过吗？有，是真的这么想过。不要说出来，他还别说出来。就是刚刚那个20块钱一首歌那个。他有一天去那个 Granville Island。那边有一个人唱的可好了，就是他那个风格很适合，他就说，他的梦想就有一天他也站这里就收钱。乔姐，我们给你拉个场子，对，帮你拿个黄绳子围一圈，然后往他帽子里扔钱，好吧？我的梦想是我一首歌都不要唱，你们就往里面扔钱。那是卖色情。必须讲这样的荤段。就比如说啊，我们经常会听到一个说法，就是说谁谁谁，兴趣爱好，哇，砸了好多钱，听过吧？有，肯定的，多的是。就比如说什么打高尔夫的，一根杆就要花多少钱，你知道吗？对。他你会为了爱好，在若干年以前，摄影就是一个极耗钱的。胶卷、相机、印。
有些自己去就是说自己弄个暗房，专门弄个暗房自己弄。哎呀，过去人就是这样。你看，我觉得很有意思。穷的年代，他有穷玩法，就像你说的，我自己弄个暗房，自己搞，相片洗出来哈。那现在富的年代有富的玩法。就是那兴趣爱好可多了。我那天看有一个女的，这是中国第一人，那个女的很年轻，登过四大什么山峰，就唯一一个人，她一个人都登。登山的那种。珠峰。然后这个兴趣爱好就是不仅是要花钱了哈。那有时候生命危险，真什么？所以我那天听的有一段，突然间我觉得很感受。有个人问他，那你登上以后，就是最后你什么感觉哈？他说他就是一刹那就会觉得，为什么不好好待家里多好？就在这里，就当他快死的时候，那时候有时候气倒不上来的时候，非常危险的时候，他就会觉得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折腾自己？有什么意思吗？是他不就要那么一点刺激吗？在一刹那，他可能寻找的就是那个感觉，就是那个我应该珍惜在家里好好待着的时光。他可能找的就是这个感觉，就是看恐怖片的那个含义是一样的。看完觉得世界好美好，是吧？对啊，就是他可能就是一个天生特别不顾家的人，然后他就是要寻找家的美好。对，最好的方法就把自己扔到珠穆朗玛峰上去。然后他自己当时脑海里想出来的东西都是多美好啊！你看我原来都多好，我何必要在这里？更珍惜那个平凡的生活，非常非常危险。这就刚刚发生的新闻。加拿大人到那个什么海外去度假，结果周围森林他那个烧得一塌糊涂，给呛了个半死，然后就想着还是在家里好，是不是？这你在家里也会遇到，对，但是的确有很多我遇到过的很多人哈，就是因为我遇到旅行的人多嘛，就在这个行业里面，我会看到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呢？就比如说一对老头老太太，然后搭邮轮去旅行特别的频繁，几乎就是一个月不可能有完整的一个月在家待着的，就每个月都在外面。就你一口气，比如说他订邮轮船票，一口气得订3成、4成、5成，就把今后1-2年的全都订好了，就这种。那你会觉得哇，他们是不是特别有钱？真的是退休了之后，是不是把家里大 house 卖掉了，然后要出去享受人生？就你有这种感觉。然后后来我发现，就认识时间久了，年数长了，我发现不是的。他们只是转移了自己的消费的模式啊。他们吃的可以特别简单，衣服穿的特别普通，开特别破的老爷车。然后呢，他经常还会跟我什么呢？跟我来商量。就是邮轮我们有交定金、交尾款，然后哪一笔钱我可不可以在什么时间段去交？因为为什么呢？他可能刚好有一笔定存到期，理财，刚好有一个什么就老人金的一个什么发放的日子之类的。总之现金不够了。对，总之现金不够了，你就他在兜不过来的时候来跟你商量，我们有什么别的办法吗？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之类的？那这个时候我才发现说，原来你不是有钱人啊。那我才能够理解到，他们是为了自己的兴趣爱好，把他的整个经济的家里的生活的开销，他重新做了一个规划和整合。对，分轻重缓急，重点是什么？把自己的兴趣爱好摆在对，他觉得最重要的兴趣爱好摆在第一位，他可能也早就想开了，根本不需要留钱给儿女之类的。那倒是。过去有一个我们认识的人，你记得吧？他是早年哈的。集邮爱好者集邮对这个那个时候有一阵，那个时候好像每个人都会集邮的时候，对，我小时候也因为我们有条件，我们都是写信嘛，那个信里面都有邮票。那个只是说你只是收集邮票而已哈，那它是真集邮，当年价值最高的就是猴票。对，我想起来了，你知道吗？听说过，它有好几版。好几版啊！人家一颗都不得了了。还有我有一颗是用过的，但是后来我也没带出来，不知道去哪儿。总之就是它有好几版，然后它还有一张非常珍贵的，叫什么？全国山河一片红。就那个错版。对，错版是最值钱的，就是它文革期间发的。它就是有些邮票，它是出来之后发现好像有问题，它就暂时收回了，但它留下了。
就是但是你已经放出来的不是就在流行在外面的嘛，那种错版超值钱。最著名的就是那个，就是全国山河一片红，就是所有的都是红的嘛，就是某个地方没红，就不对了，就那个印出来啊，就是总之它有那一枚，那很有意思，就是所有人在讲起它的时候。就是每个人其实他有自己的那种对集邮的痴迷，他有他的对邮票的认识，以及他其实挺高的造诣在这一方面。但是所有人都简单化理解他，特别有意思。每个人谈论起他时候都说哇，他有好多钱哦，他哪一天为什么？因为那好几版都讲哇好值钱。你看我们第一个反应都是好值钱，所以他很无奈。你知道吗？每次但是他其实根本没有想过要去变现。没有，你看那我们每个人都觉得，说到某一天他可能有什么事，他一定卖了就可以买房子什么之类的哈，就因为好值钱嘛。但是一直到现在他已经退休，他已经很老了，人家都没有动。对吧？往往是到这种，他就不对，他就真的不会把这个变现，他不会把他不是为了传家宝啊。所以我刚才就说，如果你是为了生意、为了钱、为了工作，都不是。他有那个敏感的神经，他知道收什么票。对。为什么那一年猴票那么值钱？第一次印刷那个生肖票就是所有12生肖的第一个刷的时候，猴年发行。所以它有收藏价值。因为一般人都没有意识到这个，等到开始意识收集的时候，已经过了3-2年以后。对，你看他多那个，当时就买，那很便宜啊，因为那时候是正常价格买进来的。而且他像这种，他不光是，就是说，你不会是想象中他有钱。他不光是这个，他可能还会比普通人还穷，因为他只要有钱就买，他就往里砸，知道吧？这就跟马未都一样啊，只要有钱就去买，就往里砸。你有的收藏古董的那种更加了，就是去淘，他又不可能真的从人家正儿八经很贵的去买来，他买不起的，他就到处去淘到一个就是对倾尽所有去把这个，对吧？那是爱好。突然想到一个很严重的事情，严重。我先吃一片再说。压惊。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啊，因为我刚刚一直在问我自己这个问题。就是你真正的爱好，我不管这个爱好是一直延续到今，还是说一阵风爱好长一下就过去了。你开始执行你自己的爱好，从什么时候开始？几岁的时候开始？我都觉得我没什么爱好。咱们怎么这么像呢？打牌算不算？也算。我就还没读小学，我全家都在一起打40分，就开始有爱好了吗？那不算，我觉得。我是小时候应该那时候的爱好应该算是斗蟋蟀吧。你斗什么？自己抓的？自己抓呀。那时候就是因为周边有这么一个弄堂里的朋友嘛。他们家境好的就会这样，对吧？去买这些，然后买回来，我们因为像我从小就没零花钱的，那就会很羡慕他们。自己有时候就想去玩蟋蟀，就会去田里就去那个花园里面捉。那有时候当你捉到一只特别牛的，还能把它这个，那你这个成就感不得了。然后他就说你这哪里买的？我说我自己抓的。这当时是这种乐趣。那你们家语文老师干预吗？这个不干预，一定是暑假。你只是暑假玩，就是暑假玩，平时是不会去玩的，因为暑假正好那个时候有空嘛，那暑假作业做完弄完，对我妈来说，我皮成这样，在外面到处爬楼干嘛，还不如去抓蟋蟀安全一点，对吧？我玩过金龟子，一盒的金龟子，养着一盒的金龟子。那时候在农村那个大院里面，那很多金龟子。真典型爱好，你看那些电视剧啊，那个王爷整天揣个蝈蝈在这个叫兴趣爱好，我觉得对不对？对。不管你是50岁还是80岁，是吧？怀里掏个那个蝈蝈笼子出来。我们的文化，我们从小长大的文化，其实长辈、家长、父母是不太允许你有自己的兴趣爱好的。就是说我小时候的经验哈，就是可能我不太识相啊，就是说当你对一个事情特别感兴趣，肯定是跟学习没关的事情啊，那你突然对一件事情开始痴迷了，他们就会担心会不会影响学业，对啊，马上就开始担心，你可能才刚刚开始，他就开始担心了。
然后就会想尽办法，反正我小时候是这样的，就是我会觉得说，我小时候所谓的，无论是我认为好的，还是其实是恶作剧的兴趣爱好，很坏的，无论好坏，从来没有得到过任何的支持。什么都没发生就还是说那个年代嘛，因为有正业嘛，那你就必须去做正业嘛。你说的孩子会支持你的兴趣爱好，有一个领域一定是支持的。你如果你的兴趣爱好都在你的学业上面，他开心的不得了。但是因为他不希望你把你的时间精力放在学习以外的事情，所以才是。以前我那个堂哥的那个，他跟一个小伙伴。就是特别喜欢养金鱼，各种类的，什么珍珠啊、黑珍珠啊，又水泡眼啊，各种就当年的那种金鱼啊，我们传统的中国那种金鱼啊，有很多很漂亮的那种，头上还有花牡丹啊的那种的，然后玩着，正好他的那个小伙伴呢，连街道工厂的工都没找到。但他真的玩金鱼玩得非常好，为什么？他会孵化金鱼，他就在那里建一个水泥池哈，然后金鱼在那，他拿一个扫帚的那个突突的那个扫帚的头放那，然后金鱼就会在那产卵，没有？那我们当时根本就不知道怎么孵化，那它就会孵化，孵化意味着什么？它就可以卖这个小金鱼。那时候我们没有别的，我们家里就有很多人去买这个金鱼。到后来福州发展起那个花鸟市场，它在里面是 No.1，因为就从这个起家。我不跟你讲，它没有所谓的正业，那它就变成正业了嘛。那这个也很有成就，所以兴趣爱好本身真的不能跟那个分，很难说。如果你真的钻研到极致了，记得我们过去填简历。有一块叫兴趣爱好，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其实跟这个没有关系，为什么要在你的工作里面写一个兴趣爱好？它是分开的嘛，对吧？就是你正业各位，其实你作为一个人，他其实什么都会一点，很正常，没有分正副业之分嘛，对不对？你说单位其实很需要了解你这个情况，你是会打篮球，但是有多还是会少人跳绳会一定写真的呢？没有，我告诉你，会，我们以前见过一个人书法很好，那好，他就因此不管什么，过去没有什么印刷的都手写的，开会啊什么通知都是叫他来写，哇，那个书法哈，那个他的爱好就会被别人，就是大家特别尊重。那你想，爱好书法，写爱好书法，对不对？爱好作诗，爱好画画。都很正面，是吧？对。我爱好煲剧，可以吗？可以啊，对不对？学习人生多蛐蛐。所以我就说，有多少人就是你一定要是那种拿得出手的兴趣爱好，才会往那张表上去填。但是你看啊，就是你填的是个表，像我记得我以前就是刚出来工作的时候写 resume。然后参照人家的模板，也是会写到兴趣爱好，然后就会有一种迟疑，我是真该都写上去吗？对吧？就是比如说我是一个 party queen 之类的，对吧？公司就会昨天晚上喝多了，今天还能来上班吗？就是那种。现在明白你说的会不会写真的什么意思？对，是会这样顾忌的。对，会有顾忌的。国内有一些企业的，你如果填会喝酒。那马上招进去，销售部给你搞个职务干干，酒量好，酒量好，那在国内是吃香的。那是以前吧，现在没这回事了吧？那是以前喝酒还是会，在国内喝酒还是很吃香。那简历上这样写了，然后被招进去，这个就不要命了。我跟你说，我说如果现在让你写兴趣爱好，你会填什么？广泛。穿件衣服，就是家长反对那个小孩的兴趣爱好，我最有发言权。我妈不是老师啊，对吧？对，就是对他来说，学习比什么都重要，尤其到什么初中以后，高中就更别说了。反正就明显有2个部分的兴趣爱好是完完全全被他扼杀掉的。一个是谈恋爱，谈恋爱。我应该因为他一说扼杀，我马上想到那件事情。一个是我记得是辩论，就是政治课，感觉好像很枯燥嘛。但是我们那个政治老师挺有意思，
他会把一些辩论的东西放到里面去，然后跟我们就玩这种像组织一个辩论赛，正方反方，然后1辩4辩这种，就然后那个时候就我们初体验了辩论的这种感觉，就觉得很有意思。我估计一开始选我也是因为我教师子女啊，沾了这个光，因为我并不是真的当时是能言善辩的这种人。后来一起玩，我就发现我可能当时的一些慢慢培养的这种思维去思考的能力，也是从那时候开始。一个东西，你有时候看这个点是这样，你还很有把握的，我觉得我肯定是站在这个辩方的。但你辩着辩着，其实你会慢慢被对方会说一些东西，真的打动你。你自己都没想到，哎，在这个层次上去考虑这个事，其实那时候真的觉得很有意思。当时因为我们辩了不错，我们还送到区里去比赛，然后还得了名次回来。我觉得教导主任跟我妈是特别关系，是那种属于亦敌亦友状态，知道吧？然后他说，哎，你儿子这方面可以培养啊。然后我妈就死活不肯，说不行，干嘛弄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考试有加分吗？后面比赛我妈就直接不让我去。还有个小品也是，我以前是很怕上那种大的舞台的，面对一大帮的观众是个什么状态？记得是学校的校庆，然后也是因为我是教师子女，就意思就是说你要带头，因为大家都不肯嘛，硬逼着我。然后我就不行，我就演小品嘛。然后每天我记得放学都要去那边大家排练，整整排练了1个月。当时上台前还紧张的不行，真的到了台上之后，一上灯光一打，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感觉好像下面完全看不到人。其实那种状态是看不到下面的，突然好像一下子觉得，哎，也没这么可怕，对词对的啊，就是很顺。就我们的小品又很幽默又很有趣，然后下面笑声一片，反响非常好。然后这个小品还被学校指定了，也是去参加比赛。然后我们又是得了奖，那教导主任又去找我妈，又被我妈啪打回来。其实父母这样一弄，会把你的整个的，可能你的人生轨迹都会有所变化，真的有所变化。是我如果没记错，我们不说人名啊，当时跟你一起排小品的。对，现在是个大明星，现在是个明星，是真的是个演员，是个明星。那他就爱走上演艺道路了。那个《繁花》里面的一个角色。对，他是当时一个是辩论，一个是小品，两个都是，因为他是当时所谓的，就是说你想到这些东西就会想到他，因为他本来就是很外向。因为这个片子很有名，然后他告诉我说，哦，那个是我同学。原来是你同学，一起演过小品一起演小品，一起辩论，因为我们都是一起去比赛嘛。家人就是支持的话，真的有可能是走这条路，都很有这个可能性的。对。但是有一个很关键的一个点，在我们的教育哈，那个时候吧，希望现在不是了。他们是对于小孩子想要什么，他们是保持一个不需要被尊重的态度。家长是觉得小孩的爱好，小孩喜欢这个东西，理他干嘛？他根本太小，对，他太小，他不懂的，就他连问一下你，哎，你是不是很喜欢？那怎么样？我觉得怎么样？就来跟你讨论一下的余地都没有给，就是直接就是不需要考虑。家长其实他在孩子的兴趣爱好上面，他也有歧视链的。比如说你的兴趣爱好是弹钢琴他就会小提琴，他就会有兴趣培养再次一点就是吉他。谁说的？前提是说家里面要真的开始去培养你，而在开始培养的初衷，在中国，其实华人界都是一样的，几乎都是一样的。他是父母来决定。我要不要让我的小孩去学弹钢琴？对啊，是父母来。你看我们以前说过嘛，然后这个钢琴很多孩子考10级，他不就你妈说的有没有加分？那如果有加分，考过10级，好多孩子再也不弹了，因为考过10级了嘛。他是为了家长都那都不算，那都不算兴趣爱好。家长都认为。他都为你考虑到了，为了孩子好啊。但是在家长的眼里面，在那个时候啊，他会觉得说这个是你的一个特长等于爱好。对，等于爱好。只要跟学习没有直接关系的，都叫做功利嘛。填表格是填，你知道我填什么吗？打算盘。
哎，你别说，我算盘打很好，我是专门训练过的。很厉害的。我算盘我是怎么打？我可以，他们当时的考级我绝对到1级了。我算盘非常厉害，到什么？就说你们一下子，比如你一行一行加，比如那个数字这么长，一行一行加是吧？我是3行3行加。所以你现在都想不到说我数学这么差是吧？但是在算盘那个领域，就是给一个算盘给阿婆，数学就好了。他可以是那样抽象思维，还是我不能抽象思维，我可能是具象的还是什么？他那算盘弄，我马上就是3行加一下，3行加一下加，你说我多快打下来？所以你必须要触摸到这个数字。所以，但是这个是有歧视链的，因为你是要弹钢琴对吧？打算盘太便宜。我觉得打算盘应该在最高级的这个。我那个老师是新珠算学会的什么会长还是什么，就是算盘是可以让你有那个。当然这个东西后面没用，主要是没用。我觉得早些年我在多伦多那墨里面居然都有新珠算的那个。有吧？有。你到我现在我是倒退了，就是比如叫我算数，我就会愣在那里算不清楚，就我给他10块钱，我再给他1块钱，他只要找我5块钱，他懵了。下次我如果回中国去，我跟你带个算盘来给你，然后你去到哪里去买东西啊，你就拿着算盘来算，吓死多少人，你知道吗？你知道我告诉你，算盘有一个很大的改革，你知道吧？那我们这个笑话说，我觉得太好玩了。我在脑补这个画面，回去比如说去买个东西，金广场，对，然后给他啪一个算盘出来。哎，有这么小的算盘，而且过去的算盘，我告诉你，老式的算盘是什么，你知道吗？是底下5个珠子，上面2个珠子。到后来，因为真正进位制的时候，第5个珠子是不用的。所以就废掉了，所以后来的算盘是4个珠子跟1个珠子，因为它上下其实是不用的，然后还有一个变成尖尖的，好拨啊！所以你文革那个年代，非常多的兴趣爱好是什么？就是文艺演出啊！你别看那个年代非常风行唱歌、朗诵、快板啊。最好的乐器，那就是有主题的嘛。那个手风琴，因为那时候宣传嘛，宣传是在第一位，就是到处都有，任何一个哪怕一个小工厂，它都有宣传队。所以你看那个时候人，你千万别看那时候个个都什么都会一点，会唱歌，唱京剧。京剧那个年代很多人会唱京剧。我也会唱京剧。我们那一帮就我们更高年一点的那些人聚会，你别看个个都有很有才艺。就是有一段时间比较断档，就是那时候大家一路奔向就是高考，就唯一就是读书，因为确实那个时候读书真有出路啊。读书你只要考上，哪怕中专、大专是吧，或者大学都不用讲，马上就是国家干部了。马上就解决农村户口啊。所以你爱好来干什么？不当饭吃。对，而且那个时候你等于这个都是影响一生的呀，不是这个工作还影响了你分房什么什么一路，而且马上拉开去，真的改命就改了，完全改了。你看那一代人在那个时候是很年轻的嘛，对吧？然后他们到了现在都已经70、80了吧，对吧？都已经70、80了。在他们整个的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觉得就是他们不单的影响了他们自己，就有一些习惯，就比如说有一些他们认为你有特别喜欢的兴趣爱好，不是一件特别光彩的事情。然后他们还影响到他们下一代，比如说像我这一代，对不对？然后就会变成说，当你有主业的时候，成家立业一定是主业吧？对不对？你成家立业还拖着娃，你说还说我这儿还有个兴趣爱好，那就变成说若干年之后，你就会在一堆怨妇堆里面听到好一些非常重复熟悉的。为了儿子啊，为了老公啊，为了家啊，你看我曾经怎么样，多少年没摸了哈，然后什么什么我已经放弃了哈，而他们会把这些我为了家庭而放弃了我的爱好的这一个变成一种筹码，不能说吃亏吧，就是说我付出了，对，牺牲了，我牺牲了，然后你们如果不 appreciate 不表示感激我的话，不把我现在要说什么要做什么怎么样特别当一回事儿的话，那就是他一个散发怨气，对，特别对不起他，这种频率很高。不管你是什么爱好，你还是为自己嘛，你还是想好，我是为了自己，因为你到后面跟谁去讨都讨不回来。
他给你多少钱你都补不回来，你曾经失去的东西。是的，对对，是的。之前我们聊天的时候聊到过这个，但是我最近有个 update 的版本，就是说，我不是老在跟我的观众在那边讲，就是说，哎，有些什么你心目当中特别想去的地方，想要实现的某一些的旅程哈，就赶快去做。俗话说啊，有贼心的时候没贼胆，有贼胆的时候没贼心，贼心贼胆都有的时候贼跑了。就是你一切 everything 都 ready 了，孩子大了，钱手上也有了，时间也有了，老人家也可能你也不需要去管了。这个时候你已经没有那个再想要去实现你自己梦想的那一个心了。对，那个心了，没有这个心了。没有了。你还记得你小的时候，特别小的时候，你爸妈带你逛商场，经过那个玩具柜台的时候，你一定会有走不动路的，看着走不动路的玩具，哇，想要的要死，但是在那个时候你没有得到，或者是爸妈不肯给你买之类的哈。等你有条件了，等到你长大了，自己买得起的时候，你还会想要它。但是错过就错过，错过就错过，对，就这样。或者是说我已经没力气了，或者是我已经没有这个耐心去承受这个爱好给自己带来这个过程。因为其实你看，我们要学会一个爱好，要学会它，其实是有一个过程。这个过程有可能还是有点艰辛，或者是需要付出很多的时间、精力、体力呀，很有可能的。所以就是当你比如说我年纪大了，或者是我精力已经不济的时候，你再要去想拾回那个爱好的时候，你可能身边连一个陪你一起看着你实现的人都没有了。所以我现在有时候我会很庆幸的，就是说，我身边还有这几个特别要好的吃吃喝喝的朋友哈。然后我调个什么酒，你知道我那天我说我有一个老失败，然后我说你过来看着我怎么弄，然后还可以说一下，大概一起出主意，动脑筋。我就觉得我这个时间段，我还有这样的朋友在身边的时候，我如果没有去完善这个爱好的话，我会觉得我可能以后没有这个环境的时候，我一定会后悔的。你有时候身体不允许了，你老了也好啊，对吧？意外也好啊，天灾人祸也好啊，对吧？然后或者你喜欢玩的那个东西绝种了，比如说现在阿婆在玩个算盘，阿公要说我下次回国给你带，算盘都找不到，买不到算盘这样东西不容易买的，现在真买不到，就是老旧的算盘。你现在都要去一些什么中文书店看看，也许可能绝种了。但是也看了，我就发现阿公曾经在那个什么店里买了一个那个水枪，因为他小时候玩不了，所以他就拿着水枪到处喷。阿公，我干过跟你差不多的事情，玩那个就是这儿不是有卖那个水龙头一接上的那个水泡泡，我超市一发现这个东西，立马我就气球装的，对气球，对，他装了一大桶，然后跟对扔。哇，小时候这个是我的梦想。干过了。我小的时候装，然后弄破，然后被老师罚站什么。你现在赶紧去实现，还可以玩，为什么？现在你有这个能力，对啊，你要有这个心。第三个贼还在，还是这些都在的时候，你才会真的有这感触。等真的都，实际上这个时候就这件事就结束了。而且那种兴趣的那个瘾，阿婆应该很有体会。噌的一下出现了，对，就是你噌的一下，突然间不行，我要干这个，我把这个东西变成了什么样？哎呀，弄的过程当中好开心啊，在那边，对，这，对，兴趣来的时候是没道理。你回想一下，反正我是这样，我从不会开车到开车那段时候是特别有兴趣要开车的，就是开车的，就是人，我来开，我很开心，我来坐旁边的人吓死对啊，所谓的兴趣其实真的是要看你有没有灵性。如果有灵性的人再加上兴趣，他一定在这方面。有的人我不跟你讲，你就是玩金鱼都能玩的，就玩到很厉害。其实你说穿了，在各种不一样的领域里面，真正玩到顶尖的人，其实在这个领域里面玩出来的极深厚的兴趣。然后才能够钻到，对，才能钻进去。他首先要有兴趣，否则很难啊。就是我曾经能体会到一种什么叫痴迷的状态。我一段
段时间特别痴迷那个看就各种的小说。那痴迷到，因为我那时候没那么多钱去订那么多，你看从10月什么收获过去啊，中篇小说就好多长城、花城就各种的，你没那么多订，那我怎么办？就是买不到，同学借。早期我们是手抄本，到最后都不行了收废品。你蹲在那个地方，1块钱一本，1块钱，你痴迷到那个就手上一有零花钱，就拿去买回来，就像这个东西哈，我今天不能一下给它看完，因为看完等下后面没有得看了，那怎么办呢？那就非得要就是哇，什么都准备好，吃饱了，零食都放好了，就很有仪式感，然后就开始看，就那一段时间极其享受的那个感觉，你是痴迷。但后面有没有用不知道，但是对你一生一定有影响。其实我会很鼓励，不管是年轻人还是小孩，老年人。对，你最简单，科学家大部分都是因为兴趣才去，对吧？要不然什么东西支撑他这样去研究法？你真的说是为了钱，我相信没有一个科学家是为了钱去研究的。那开对吧？那为了钱呢，有的是可以比他更赚钱的东西，对吧？女性这个角度来说啊，带孩子，然后她可能生了孩子之后，她把所有的一切都灌注在孩子身上。其实小孩会长大，他会越来越感受到一种压力，因为妈妈没有任何的自己的兴趣爱好，没有自己的一个好像快乐的一个发自内心快乐的东西，她的快乐就是你的快乐。压力很大，压力会非常大。不止她孩子，她老公压力都大。对，然后孩子，尤其到了孩子以后成年了，他会感受到这种，因为成年之后实际上是会不像以前这样整天在妈妈身边了嘛。其实他会感受到妈妈的那种失落，对吧？比如说我每天给你放杯牛奶，你现在怎么今天不喝啦？我们不是还遇到过有我们的朋友的妈妈，就是开口闭口就是一句话：我这一辈子什么都不要了。不指望了，就指望你，就一直在讲，就是我可以我随时死掉没问题，我所有的希望，一切要好的都要是你的。哇，这个他就兴趣爱好是孩子对，所以其实这个对孩子是负面的，他的感受真的是负面的。不听他的话，他就会觉得你真的是大逆不道。因为我为了你，对，就是我什么都不要，我所有一切都是为了你，你居然这样对我，很吓人。这种事情其实发生了很多的悲剧。对啊，福州一中的那个杀妈妈的那个，在清华大学我们有一个案子，就我们老家的，就是这个孩子特别优秀，一直被他妈妈就是培养的到北大，保送北大，最后就是什么事情，反正他非常怕他妈妈发现，把他妈杀了，那就发现不了了。所以其实就是到后面，这种负面可能会给孩子造成这种心理的一种障碍。那很严重，他已经承受不了了，包括夫妻也是。对，就我把我所有你看我丢了什么，我为了你，我跟你到这里来，我可能曾经我可能如果都人世间是没有如果可以演的，你知道吧？但如果一旦讲了我如果不跟你，我会怎么样？那是完全你想象的。但这个一压到你身上，你吓死。反正我是觉得，如果反之我会觉得这个人更加有魅力。如果他在他的爱好上取得一些成就，对我会觉得这个人是很有光环的这种感觉。对，我是包括我觉得，如果我是孩子，我的爸爸、我的妈妈，他有一些很特别的爱好，然后甚至于让我觉得是引以为傲的爱好，对吧？他可以在这方面，这个爱好上有一些作为的，我会觉得，我都跟我的朋友同学说，我都觉得很光荣。我爸爸什么钓鱼多厉害，你会轻松很多。对，因为我这一点我确实是有感受的，就比如说我当年就是让我爸妈你来探亲嘛，他们那时候到处玩就是根本没时间管你，然后都给他办好了。你比如说你跟他讲你什么时候来，贵段吧，我们现在还有旅游还要安排，对，一直到了天快下雪了，终于有时间了，他才来。那个时候虽然我们会觉得很可惜，不是最好的时候，但是你看他充实的样子，你不是没有任何负担吗？对，是很舒服。孩子也会更投入他自己的生活，因为他知道爸妈过得很好，爸妈不会因为我
我不是天天电话嘘寒问暖，他就过得不开心。那你孩子也没有办法投入他自己想要做的生活，包括他的兴趣爱好。所以就报喜不报忧嘛。啊，你很多时候你不敢跟他讲真话，你只能说啊，我都很好啊，什么真的要有自己的事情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做。我现在让你去斗那个蛐蛐，你还会斗吗？现在就像他说的心没了呀。我觉得我有这个能力，我有这个智商，怎么讲？去迎合一下，我就是哪怕我就是一刹那，我可能就玩过一轮，我就不喜欢了，或者是下头了，不知道。对啊。但是我不用管呀，就那时候我在这个时候上头的时候，我尊重了自己，对，我满足了自己，是哇，够了，不遗憾了嘛。其实就是这个，对吧？我任性了一把，然后我还积极的配合了我自己任性的这一把，可能就是一把。对，我也觉得很爽。它不需要延续你一生，对，它不需要那个，它只是在某一个时间段上，你在这个事情上投入你的时间精力，你愿意放你的关注力在这个上面，对，就可以了，就是这么。对，现在年纪大了，我会有这种想法，就哪怕曾经我们一个恶趣味的小爱好，哪怕像阿婆刚刚说的，那段时间看小说，哎呀，看得可痴迷啦哈，这也是陪自己走了一段路。对呀，我们任何一段路都不是白走，都不是白走，它一定是 benefit 到。是的，因为你就我觉得我妈最喜欢说句什么话，知道吧？因为我那时候的确想一个我想画画了，我想干嘛了，我又想斗蟋蟀了啊。我妈永远就一句话，你就3分钟热度，你过几天你信吗？你过几天你又没兴趣了。是的。然后她因为这句话来好像叫你不要做这些事了。对。但是实际上就你现在想想，热度也是没有热度啊，也是热度嘛，对吧？你何必？而且你接触过这些东西，然后你会觉得那段时间就是特别快乐，你的一辈子你都记得那一段。对，就我到现在你看，我还养成了很多习惯，就是因为我经常会跟他讲故事。我曾经就你会讲那个人物哈，各种的故事，我觉得这个至少也是我一种爱好，对，相当大的爱好，就是能把一件事情说得头头是道，因为你自己的逻辑上就会很清晰，对吧？辩论之后，我其实当后面看奇葩说，我就会有感，有觉得有意思了。如果我没有之前，我可能对这个也没兴啊。吵架很重要，吵架的爱好，我跟他吵架起来很好，因为你知道吗？辩不过他。我有那么厉害？你不厉害，但是因为你就以不变应万变，我应你，是这个变。爱好哈，这爱好无变。我见过一对夫妻，特好玩，这夫妻呢，都喜欢攒钱。他这兴趣爱好，这个爱好，但是攒在你的户头，还是攒在我的户头？他们一起攒，特好玩，因为他这个是一个共同的目标，好可爱那种生活。你别觉得他是很有乐趣，就如果他不一样，就一猫一狗，那可能就要打了。对，那他比如说，就为了这个，我怎么省这个钱？两个人怎么？比如说我回国，我为了省这个钱，我就替大家带东西你去找人，我帮你带，然后我就怎么收费，然后就一起。然后这里面就赚了多少钱？他们俩高兴的要命。对，来的时候，然后就真的就你能想象，你脑补一下，他们俩一起坐船上数钱的那个感觉。共同的爱好是，要共同爱好更好玩。对，哪怕你觉得他是很有歧视链的低端，很多攒钱也没关系，这是最高级的追求。这样的夫妻沟通也容易，是的，不容易产生矛盾。咱们就是对一人一个算盘，对。这和谐社会就从这里产生的。那这个是非常极致的完美啊，这是很完美。因为你看哈，你如果都喜欢花钱，你有可能把钱花光，最后两个要分道扬镳，对吧？对，一个人赚钱，一个人特别爱花钱，一个人特别爱攒钱，完蛋了，直接世界大战。那他两个一起攒钱。还有一种两个人都爱花钱，你豁出去了。就是你一个帐篷，我一个帐篷，然后就变成谁怕谁呢？但是我是觉得那种一起攒钱多好，因为他还会，你看买房子，真的我看到他们很快就买房子，因为他攒钱攒的那是肯定的。如果你的另外一半是一个对某一种爱好
非常痴迷到了已经你觉得你自己已经完全被取代掉，就你自己的存在已经没必要了。我告诉你，这都不算什么，这个都在一个屋檐下。那有的人我见过真实的事情，就是有个人特别捐就帮助别人，捐各种的，就真的把自己的家里都全部捐光了，这种都去帮助失学的或者怎样的。那你说怎么讲？这事情这也是他的真的理想和爱好。你到这样子就只能说你自己可以，你把太太带进去，你要看他愿意。他带了没有？我很好奇。他太太不愿意啊。然后他们现在还在一块儿吗？家徒四壁，都被她老公圈了。不在一起了，那一定不在一起。就是他情愿是别人有都不能看自己有。所以这个爱好它也是一个度。这种就属于兴趣爱好不同导致的结果。就是你的兴趣爱好就影响了别人。对，因为你不能，你兴趣爱好就你兴趣爱好就只关乎你就可以了。你不能把全家都带进来。就比如说我爱打麻将，你必须全家一桌4个人3缺1不行。有兴趣爱好，要尊重。要培养健康的培养，不管是好的兴趣还是有点问题的兴趣。但不要影响别人，就关乎自己嘛。对，就不要影响别人，不要影响。其实为了真正讲，还是充实自己。主要是充实自己更自信，而不会被别的影响。就比如你今天理不理我啊？你今天有没有空陪我？我忙着呢。你自己有一个兴趣爱好，容易充实自己的内心。你不会动不动就空虚无聊，好像无所事事，不知道干什么。不是无所事事没关系，就怕找事儿。没事找事，没事找事，经常关心你。一种人，妈妈认为的人就是那种人。你有没有兴趣爱好？吃。刚刚我们就先我突然想，他跟他爹一样的吃。我不是，我现在兴趣爱好是抱狗。他昨天说只有狗跟你玩。我现在跟人很难相处，跟狗相处不错。对，最好。我现在有点混出界了。跨界。我问你个问题，我假设，比如说刚刚乔姐说，她现在兴趣爱好是跟狗玩，抱狗，我这才开玩笑哈，但是假设说，我们只是假设说，真的，她每天就抱着皮皮，啥都不看，啥也不干，然后她呢，只跟皮皮说话。不跟你说话，那他是有病的。病就该吃药。我有说话的。